老板要一份顶配的卤味炒饭，8块85， ，85。也可以8块的。行，那就我来一份吧。这辣椒我可以不要吗？不行，必须要放辣椒。这是自己腌制的吗？这香肠不是，香肠是买的。鸭胗，这个是回肠，这个是猪肉，叔叔，你高中还挺好的。切碎就行了呗。牛肉，这是卤的哈。对，全都是自己做的。小肚，平常吃这炒饭人多吗？这可以。腊肉，一天可以卖多少份啊？这个？有时候可以卖个5、6份，看个人的消费能力呗。那这一份85块，你还能赚多少钱啊？这个40块钱嘛。帅哥，你从哪里过来吃炒饭呢？我从浙江特地过来吃的。这么远跑过来？是啊，我平时出来探店找美食都习惯自己开车，因为经常要出远门，担心信号不够方便，就换成了油车。所以把我那台23款的极客零1放抓子卖了，卖了17万多，比市场价都卖了2万了。为啥卖这么高？因为我是直接卖给了个人，个人卖个人，中间没有公司转手，所以卖高，买家也省了不少钱。买二手车我推荐抓子，个人卖个人，卖家多卖钱，买家少花钱。我这能加了蛋吗？现在加不了了，改天。这炒的时候有什么讲究吗？这是什么都没有讲究，你在家里面炒不一样的，家里面没有这么大的火。这闻着还挺香的耶。可以吧，差不多，最起码不难吃。行，好了，好吃下次再来。好。